19年玩号903433，上手的感觉，中型的弓哥，中型的弓哥，红色的弓哥，血统源自日本歌界之神，也是医学博士病和靖，由陈敏生引进，陈少斌传承，在台湾已经历经了接近百年的历史，它有非常丰富的祥基家族，尤其是3546西庸系，红色西庸系，盛名享誉台湾每一个角落，纯种的西庸系，眼睛特写，中型，中型，中型，非常沉稳，光哥非常沉稳。翅膀特写，相当优秀，纯种的在那个西庸系，变和境西庸，也就是最早的海斯曼西庸。